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天补时刻，我是主持人李欣怡。5月17日起 ，SEPTA 会恢复大部分公交车和有轨电车的正常运行，其中包括 MFL 线、BSL 线以及诺里斯敦高铁线，但一些 MFL 和 BSL 线上的站点会维持关闭，区域铁路将持续缩短运营时间，如有任何变更会另行通知。5月18日，周一，中国国家领导人习近平发表了关于世界卫生组织的讲话。今日，超过100个国家签署了协议，表示要求独立调查来寻找新冠病毒的起源。China will provide $2 billion over 2 years to help with COVID-19 response and with economic and social development in affected countries. 香港目前正在逐步加大对新冠肺炎的检测。香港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表示，测试数量将由每天4500个增加至每天检测7000个，尤其是将增加对于在国际机场工作的人员以及看护老人和残疾人士的看护人员的检测。香港近日以来都没有出现本地感染的新增病例，这一举措是为了降低无症状传播病例隐藏的风险。多谢您收看今天的天补时刻，我是主持人李欣怡。更多内容请到 templeupdate.com、Facebook、Instagram、YouTube 或 Twitter。